今天我们要开始分享兴起发光的第一个信息。好，我们一起来念这段的经文，一起来，请弟兄们，我不愿意你们不知道，我屡次定义往你们那里去，要在你们中间得些果子，如同其余的外邦人中一样。只是到如今仍有阻隔，无论是希利的人、外邦人、聪明人、愚拙人，我都欠他们的债，所以情愿尽我的力量，将福音也传给你们在罗马的人。OK， 少了那个 OK， 好，Anyway， 什么原因使使徒保罗心中有一个迫切感，要传福音的债？什么样的热情使得他不断的能够继续不断的往前？各位，你知道，当保罗写罗马书的时候，他还没有去到罗马，但是罗马并不是他的终点。保罗还希望能够透过罗马教会的支持，能够去到西班牙传福音。所以换句话说，保罗从一信主开始，他的心里面就有一股 drive， 就有一股热情，他要为主的缘故将福音传到地极。为什么保罗有这等的热情？因为保罗明白一件事情，福音就是神的大能 ，Amen。因为福音就是神的大能，所以保罗信了主之后，他知道没有一件事比传福音更加重要。保罗所传的福音不只是写在圣经上的字句，保罗所传的福音是他个人生命改变的见证。阿们。所以弟兄姐妹，传福音是什么？就是传耶稣基督在我生命上的改变。哈利路亚。所以弟兄姐妹，我要说，你就是福音的一部分。Amen。有多少人你信了主，你旁边的同事、你的同学，甚至你的家人说：“哇 ，What a difference！ 怎么可能？你信了耶稣之后，你生命有这样大的改变？还是当我们信了耶稣以后，人家看见我们的时候说：‘立马差不多了。’你没有什么两样。你信了主以后跟不信主没有什么两样。弟兄姐妹，很多的时候不是福音没有能力，很多的时候是我们的生命没有办法活出那个见证出来。所以弟兄姐妹，容许我要说，我们不但要传福音，我们要经历福音改变的能力在我们的生命里面。阿们，阿们。所以弟兄姐妹，当你的生命改变的时候，生命的改变，福音就能够传得开来。什么原因使保罗有这样彻底的改变？什么是神的大能？神的大能简单讲就是叫耶稣基督从死里复活的能力。弟兄姐妹，神的能力既然都能够叫耶稣基督从死里复活，容许我这样说，在神没有一件难成的事情。Amen。所以在旧约圣经里可以看到，神被称为全能的神 ，The Almighty God， 雅各的大能者。所以换句话说，上帝的膀臂没有缩短过。他怎么样带以色列人出埃及？他怎么样带以色列人过红海？弟兄姐妹，神今天一样能够帮助我们。上帝的膀臂，他的手一样能够带我们走过所有一切的挑战跟艰难。阿们。因为神的手从来就没有缩短过。我不知道你的难处现在是什么，或者你面对的艰难是什么。弟兄姐妹，我要说，神是一位有能力可以拯救的神。今天早晨我们唱的一首诗歌 ，Mighty to save， 神有拯救的大能。阿们。所以弟兄姐妹，神的名有能力。当我们看到旧约以色列人，他们那些外邦人听见神的名字，圣经说他们的心怎么样？他们的心就消化，他们的胆气就没有了。不但如此，圣经告诉我们，神口中的话是有能力的。圣经告诉我们，他说有，怎么样就有，他命就立。所以换句话说，上帝口中所出来的话，那些的话都必要成就。哈利路亚。诗篇33篇第6节告诉我们，他的话没有一句不带着能力的。所以这个神的大能让我们看到。那么弟兄姐妹，福音是什么？福音就是好消息。Amen。什么样叫做耶稣基督就是这个好消息？我们一起来念这段的经文。那天使对他们说：“不要惧怕，我报给你们大喜的信息，是关乎万民的，因为
今天在大卫的城里为你们生的救主就是主基督。福音是什么 ？Good news, good message。什么是福音的好消息？就是耶稣基督成了我们的救主。哈利路亚！所以弟兄姐妹，保罗经历了耶稣基督的救恩，他整个的生命 totally transform。他明白，只有耶稣能够改变人的生命，只有耶稣能够解决我们一切的问题。弟兄姐妹，刚才我们提到什么叫做上帝的能力？上帝的能力就是连叫耶稣基督都能够从死里复活的能力。我相信，耶稣所带给我们的福音是叫我们的生命反败为胜，起死回生，转亏为盈，由恨变爱，苦尽甘来。哈利路亚！阿们。弟兄姐妹，你相信这是福音吗？我要说，所有一切的答案就在耶稣基督的。这个世界所有一切的软弱就在耶稣基督的里面，因为天下人间没有再赐下别的名，我们可以靠着得救。所以弟兄姐妹，耶稣基督来，耶稣基督就是福音的好消息。所以在这里，天使当耶稣基督降生的时候，天使说什么 ？The great tidings， 大好消息是给万民的。所以弟兄姐妹，这个好消息不单只是给当时的犹太人，弟兄姐妹，这好消息是关乎什么？万民有没有包括你啊？有 ，Amen。所以容许我这样说，弟兄姐妹，我再说，人生所有的苦难都有解答的，那个解答就在耶稣基督的里面。若是你我真的经历到神，你我真实经历那个福音的大能，你就知道所有一切的答案都在基督的里面。哈利路亚！所以感谢神，宣教不是教会的 idea， 宣教不是教会的 program， 因为上帝本人，上帝自己就是宣教的神 ，Amen。他差了第一位宣教师，你知道第一位这个世界的第一位宣教师是谁吗？啊，耶稣基督。上帝把他的儿子耶稣基督从天差到这个地上来。圣经在腓立比书告诉我们怎么样？他舍弃天上所有一切的尊贵、荣耀和权柄，他取了人的样式来到这个世界上。所以弟兄姐妹，耶稣基督是第一位宣教士来到这个世界上。所以我们看到保罗经历了福音的改变。那么耶稣基督来改变了什么？弟兄姐妹，耶稣基督来改变了人跟神之间因为罪所带来的隔绝。阿们。因为耶稣基督在十字架上的死，使上帝跟人之间的关系怎么样？可以重新复合。What a wonderful！ 弟兄姐妹，上帝造人的时候，神赐给我们尊贵和荣耀，但是因为罪，使我们失去神的荣耀，使我们失去神的形象，也使我们失去治理这个世上的权柄。罗马书第3章23节、24节，一起来，请，因为世人都犯了罪，亏缺了神的荣耀。如今却蒙神的恩典，因基督耶稣的救赎，就白白的称义。Amen。弟兄姐妹，这里说就怎么样？白白的称义。所以换句话说，没有人可以靠自己的努力得着上帝的救恩，没有人可以靠着自己的好行为得到永生。这一切都是在基督的里面，上帝白白赐给我们的。哈利路亚 ！That's a free gift。弟兄姐妹。你面对 free 的时候，你有没有一种感觉？你知道我刚到美国来的时候，我常常觉得 coupon 是骗人的，因为我们常常以前在亚洲的时候，带孩子的时候，拿一些 coupon 去的时候，啊，真的跟他所写的很大的不一样。所以我刚到美国来的时候呢，很多人都在捡 coupon， 我就想着捡这个 coupon 干什么？我说我常常觉得这 coupon 是骗人的，只是为了吸引我们去买他的东西。后来有一次我捡下来了，我就去超级市场买的时候，哇！我这一次经历到coupon是真的，真的嘞！哇，本来是2块钱的，它在那上面只要50cent，哇！我从那个时候开始我就喜欢捡coupon，到现在我也喜欢捡coupon。你们家里如果你们不要的，请你都可以送给我，对不对？我师傅常常就把那些 hamburger 的啦、McDonald 的啦、卡丘尼的啦，哇的，我告诉你，弟兄姐妹，我要告诉你。coupon 是真的，他说买1杯会送1杯，真的会送1杯，对不对？所以弟兄姐妹，当
觉怎么样？哇，太爽了，对吗？本来是要花2份的钱，但我现在花1份的钱，但我吃2份的东西。所以弟兄姐妹，同样的，上帝给我们有恩典，他借着耶稣基督已经把这个救恩赐给我们，他借着耶稣基督已经把这个救恩的恩典临到我们，就好像上帝给我们一个 free coupon。弟兄姐妹，你用不用那就看你了。很多人拿到的 coupon 拿去哪里，知道吗？就丢垃圾桶。What a waste! What a waste! 当然，我不是叫你所有的都去用，但是你真的需要用的时候，我觉得那真的会帮助到你。Amen。所以弟兄姐妹，上帝把他的救恩白白的给我们，但弟兄姐妹，用不用就看我。我再说，这个人生、这个世界所有一切的答案都在耶稣基督的里面，包括你的健康，包括你的家庭婚姻，包括你的亲子关系，包括你的事业。弟兄姐妹，你不需要去参加很多什么课程，什么课程。弟兄姐妹，我告诉你，你好好的读神的话，我要告诉你，你所有一切的答案都在耶稣基督。阿门。So this is why， 这是神给我们白白的恩典。罗马书1章第17节，一起来念。来，因为神的义正在这福音上显明出来，这义是本于信，以至于信，如经上所记的，义人必怎么样？因信得生。哈利路亚。所以因着耶稣基督，我要再说这个神的义 ，God's righteousness， 神的义显明在哪里？显明在这个福音。福音是什么？就是耶稣基督。换句话说，因着耶稣基督的缘故，我接受耶稣基督，我相信耶稣基督做我个人的救主。弟兄姐妹，那个 moment， 神就称我为义的 ，Amen。所以换句话说 ，I am righteousness， 哈利路亚。我们当中，你相信你是一个义人的，请举手，阿门，哈利路亚。一般的人还在罪里面，哈利路亚。是吗 ？No， 弟兄姐妹，我要告诉你，当你接受耶稣基督的那一刻，上帝已经称你为义人。所以没有人出于自己的好行为，我拼命做好事，我拼命做功德，我拼命坚决，我拼命克制自己有好的行为。弟兄姐妹 ，That's good。但圣经告诉我，没有一个人可以靠着自己的好行为，想要得着上帝的救恩。上帝的救恩 ，It's a free， 哈利路亚。信就必得着，就像coupon一样。当时我不信的时候，我都丢到垃圾桶去，但现在我会捡起来。当我真的需要的时候，我通常，你知道我会有一个夹子 clip， 我都把各式各样有 hamburger 的，有披萨的，有这个有那个，包括 Starbucks， 现在不喝了。弟兄姐妹，当你需要的时候，你就可以支取，对吗？弟兄姐妹，圣经告诉我们，上帝给我们生命当中、生活当中各样的应许。It's up to you。It's up to you。你可以决定。你说牧师，你讲的这么好好像天花乱坠，为什么从来没有经验到？因为你从来没有去支取过，你从来没有去用过，你当然不知道它的好在哪里。但你用过的人一起说 Amen。哇，我的神！所以你控制从这阿门你就知道 ，God is real， 哈利路亚 ，God is real。神是真实的。When you exercise， 你相信神的话，你去做，你就看见神的作为 ，Amen。Including business。弟兄姐妹，我们教会曾经有一个弟兄在这里做礼拜，他有一个生意几乎要做不成的，有别的很多的人竞争。但那天我们教会请了一个来宾，一个讲员，他那天就在讲歌利亚与大卫的故事。他说大卫怎么用一颗小石头击败歌利亚？他在听讲道的时候，他好像听见上帝跟他讲：“你虽然像大卫是一颗小石头，但是你再去一次，这个生意就是你的了。”心里想，怎么可能？所以他的 sales 跟他讲说：“不可能的，我们已经试那么多次了啊！他们那个 business 从美国去到中国，那笔生意相当大。他一直觉得人家比我们条件好了很多。但那天早晨他听讲道的时候，上帝就跟他讲 ：‘Go ahead 去做，凭信心，因为大卫会击败歌利亚的。’虽然其他的人的公司，他们的资源比他多，但是他相信他是一个大卫，他可以击败歌利亚。所以后来他就打了电话给他在台湾跟中国的2个代表，说再去一趟。他说：“老板啊，我们已经试了很多趟，不 work 的，人家比我们丰富得多。”他说 ：“No， 昨天我在教会做礼拜的时候，上帝告诉我，这是属于我的。没有 ，OK，make sure。后来他们去弟兄姐妹，那笔交易几百万美金就拿下来，哈利路亚！所以后来我就告诉他弟兄，被 commission 一定要进到教会 ，OK。
哈利路亚！弟兄姐妹，我们的神是真实的神。他跟我分享到，上帝如此真实。弟兄姐妹，当神对你的心说话，当上帝又透过他的话对你说话的时候，弟兄姐妹，你支取，那就是你的。Amen. That's the gospel. 你的病得医治，你相信上帝会医治你，神就医治你。你会看见，你相信神会祝福你的婚姻，神就会祝福你的婚姻。Amen. 我觉得在我们的教会里面，最近我看到玉山跟 Cora 他们两个人，我看到他然后流口水。哈利路亚。Amen. 同时啊，我看到他们的婚姻越来越多神的祝福。我看见他们彼此相爱，我真的觉得，曾经有一个弟兄告诉我说，这是本世纪最大的神迹。I'm proud of them, Amen. 我真的看到上帝的祝福恩典，因为他们相信。那不但是这样，他们两夫妻现在开始祝福很多的人 ，Amen. 感谢主，至少上礼拜我被祝福到了。Hallelujah. 弟兄姐妹 ，When you believe God, when you believe Jesus, Jesus is the gospel. 耶稣就是福音的内容。你若相信耶稣基督，我们相信这福音的好处就要临到你的生命里面。所以弟兄姐妹，这就是为什么保罗说怎么样要传福音。所以神既不爱惜自己的儿子，为我们众人舍，岂不也把万物他一同怎么样白白的赐给我们吗？阿们。所以耶稣说：“你们白白的得来。”阿们。你们白白的得来，你们 free to give， 白白的给出。这就是为什么保罗有一种欠债的感觉。保罗在罗马书1章14节说：“无论希腊人、化外人、聪明人、愚拙人，我都欠他们的债。”因为这里说 ：“I'm obligated or I'm under the obligation。”我有一个义务，我有一个使命，我有一个责任要传福音。Let me say this： 所有的每一个神的儿女，每一个基督徒蒙的耶稣就是救恩的人 ，You have no option， 你没有选择的。弟兄姐妹，我们欠了福音的债，所以我们不管想或者不想，我们都需要传福音。保罗说：“我欠了这些人的债。”保罗欠什么债？他给他们借钱吗？保罗欠他们人情的债吗 ？No， 保罗知道耶稣基督拯救了我，白白的把救恩给我，我应当把这个救恩分享给我旁边还没有听见的。Amen， 哈利路亚。所以弟兄姐妹，保罗说欠债的意思是什么？因为耶稣为他付过代价，这样大的恩情，这样大的恩典，不是他自己可以得着的。耶稣基督在十字架上 cancel 取消所有律法上一切的咒诅。今天早上我在上医治课程的时候 ，Jerry 弟兄在分享的时候，我心里很感动。因着耶稣在十字架，我奉耶稣的名，我宣告，我们得医治。因为所有身体上的咒诅、疾病的咒诅、贫穷的咒诅，各方面奉耶稣的名 cancel。Amen。哈利路亚。弟兄姐妹，如果你跟人家借了钱，你跟人家借了钱，人家可以拿这个收据来跟你要，对不对？我弟弟曾经跟人家借钱，人家就拿着他的借据来说：“对不起，请你还钱，对吗？”弟兄姐妹，那种日子是很辛苦的。我记得我弟弟当时他去还钱的时候，他就拿了几十万给那个人，那个人说 ：“OK。”我弟弟说：“你先把借据给我，我才把这个重新写这个借条。”很单纯，就给他几十万，就交给他。拿了以后呢，那个人就说：“再拿50万来，我就把这张还给你。”我弟弟说：“我欠你50万，我已经给你30万，为什么你还不还给我？”他说：“这叫利息。”我的弟弟就30万就这样平白的给了他。弟兄姐妹，当你写一个借据，当你欠债的时候是极其痛苦的，对吗？所以，但是弟兄姐妹，耶稣基督来。我们所有一切的罪，我们所有一切的欠，我们所有一切的软弱，我们所有一切的问题，耶稣在十字架上说 ：“Cancel， 哈利路亚 ，Amen。Cancel， 哈利路亚 ，We are free， Amen。你不欠任何一个人，耶稣基督释放你，完全的得到自由，从罪里面得释放，从各样的软弱里面得释放。阿门。告诉你旁边的人 ：“I am free。”I'm free。所以今天早上有4位弟兄姐妹要受洗，我们给他们一个最大的掌声，好不好？我相信今天是他们，不但是他们欢喜快乐，连天上的天使都要为他们欢喜快乐。Amen。因为过去所有一切的软弱，全部一笔勾销，在基督里面做新造的人。哈利路亚！哦，哈利路亚 ！Come on，Amen。God is good。That's the gospel, Amen.
这就是为什么我们需要宣教士，我们为什么需要宣教，我们需要传福音。所以保罗说：“我欠的他不在，我定义除了耶稣基督和他十字架，我不知道别的。”所以弟兄姐妹，为什么保罗这样？为什么保罗欠的？因为耶稣基督的仆人保罗奉召为使徒，特派传神的福音。有人说这段经文一定是中国人写的，因为有个特字在。弟兄姐妹，保罗他知道他不传不行，因为上帝已经上帝不但拣选他，是使用他，把这个责任交给他。所以他说什么？来，我们一起来念：我传福音原没有可夸，因为我是不得已。我若不传福音，我便有祸。我若甘心做这事，就有赏；若不甘心，责任怎么样？已经交给他。所以保罗知道 God have a calling， 上帝有一个呼召在他的生命，他要传福音给那些还没有听见的人。弟兄姐妹，这不单是保罗的使命。弟兄姐妹，你说牧师，这跟我有什么关系？一起来念圣经。保罗借着提摩太告诉我们保罗在提摩太书后书4章2节说怎么样？务要传道，无论得时不得时，总要专心，用百般的忍耐，对待教训、责备人、警戒人、劝人。所以弟兄姐妹，什么叫做得时不得时 ？In the season and out of season。所以换句话说，跟你的情绪、跟你的想法，你喜欢不喜欢都不重要。弟兄姐妹，你有没有兴趣传福音？你有没有负担？你说不是我没有负担，我没有感动，我没有恩赐，我没有时间。弟兄姐妹 ，This is not a reason。Amen。弟兄姐妹，身为神的儿女，我们要白白的怎么样给出去？你说牧师啊，我没有时间传福音，我也没有负担传福音，我也没有感动要传福音。弟兄姐妹，如果你欠债，你会不会？假设我欠了我房东的房租，我会不会去跟我的房东说对不起，这个月没感动给你 ？Right？ 你没必要缴房租的，这是 obligation，right？ 这是你应该做的，是不是？你会不会房东说房东啊，我2个月我没有感动要给你房租？我想房东也会告诉我说，那我也没有感动让你住在我家 ，Amen。所以弟兄姐妹，你知道 what's the obligation？ You have no choice。上帝既然给我们这样的恩典，所以弟兄姐妹，这种欠债的感觉，就让我们明白，弟兄姐妹，不管你的在教会，那不是只有传道人，那不是只有牧师，那是宣教师，弟兄姐妹，是每一个人都必须参与 ，Amen。感谢主，我们教会Daniel 牧师，很多人不认识他，我要请他站起来，好不好？请 Daniel 牧师站起来。哈利路亚！过去20多年，在世界各地做宣教的工作。下个礼拜他要跟我们分享，怎么样从一个宣教师的心来跟各位分享什么叫做宣教的工作。It's not only 不是只有他，弟兄姐妹，每一个神的儿女都可以成为宣教师。我要说，你可以成为宣教师，在你的社区里面，你可以成为宣教师，在你的工作里面，在你的职场，在你的学校。所以弟兄姐妹，每一个人都是宣教师。阿门。好不好？转过去告诉你旁边的人，我们都是宣教师。We are missionary. We are missionary. Amen. 哈利路亚。所以各位，求主帮助我们。所以保罗不单是为自己为外邦人，保罗对自己的犹太人，对他的骨肉之亲也是一样。所以为什么这个礼拜我们谈到台湾，下个礼拜我们谈到 Mary's Kitchen， 然后谈到 Tijuana，cross culture 跨文化的宣教。最后一个礼拜我们谈到在中国。神怎么样借着我们的教会在中国做他的工作？所以保罗说怎么样？我为我的弟兄，我骨肉之亲，就是自己被做主，与基督分离，我也厌恶。所以保罗不但传福音给外邦人，保罗也传福音给自己的同胞，对吗？我们当中有一些人从中国来的，有一些人从台湾来，有一些从香港，不管你从哪里来，弟兄姐妹，我们欠我们同胞一份债。Amen。我们既然领受了恩典，我们需要还。不单是这样，我们也欠了这块土地一个债。为什么？弟兄姐妹，神让我们住在这块蒙福的地方，也叫我们成为别人的祝福。阿门。所以各位，爱是不需要语言的 ，Amen。爱只需要行动。你说不是哦？我的 English 不好。Love without the English still work. Amen。你不相信，你试试看。你买杯咖啡给那些讲英文的人说 ，You。Me, you， 他就知道你爱他，哈利路亚。对不对？你需要讲很多很深的道理吗？哦，就拿着这个咖啡，然后一杯 me and you， 他就说 thank you。所以弟兄姐妹 ，love is action。
之外，我们需要宣教士。我跟各位看一个影片 ，Why God create? Why God made a mission? Why? 我就是帮助我，让我们能够一起来学习，让我们一起来参与。OK。In the beginning, God created man in his own image. He walked with man in the cool of Eden, but sin interrupted that union. So God created the missionary. God said, I need someone willing to say no to the status quo, no to the dream of wealth, leave their families to fly to a distant land, and learn a language they have never heard, ride in cramped buses on backs of camels, someone who would sleep anywhere, eat anything, bear the heat, and fight the freeze with a smile on their face, just to take the gospel to a people not their own. So God created the missionary. God said, because the harvest is plentiful, I need someone ready to sow the seed, to plow the ground, water the seed, and reap the harvest which is ripe. Someone to go and train, to multiply the crops, and to answer the call and pay the price. So God created the missionary. God said, I need someone who is a radical servant of all, taking the lowliest job, washing the feet of the poor, caring for the sick, and cleaning their wounds. I need someone to visit the prisoner, care for the widow and the orphan, to sit in the dust with a child and tell them that they are loved. So God made a missionary. God said he needed someone who would believe that blind eyes could see and lame feet could walk and that the dead could live again. Someone who would pray long hours and intercede through the night with wordless groans of petition so that one soul might be saved. God said, I need someone honest and brave, full of grace, mercy, and compassion, free from fear and passivity, walking in true identity, someone burning with love and girded with truth, someone who radiantly reflects God's glory. So God made a missionary. God said, I need someone who would say yes before they were asked, someone who would go to distant islands, barren deserts, inner cities, closed nations, next-door neighbors, and prestigious universities to reach the unreached. Who would hike any mountain and endure any obstacle? Because how will they believe in him of whom they have never heard? How will they hear unless someone preaches? And how will they preach unless they are sent? So God made the missionary. 保罗说，无论是希腊人，是话外人，是愚拙的，是聪明的，我都欠了他们的债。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或许我们不是每个人都被差去到不同的国度、不同的主义里面传福音。但弟兄姐妹，我们每一个人都被参与。我们在我们的社区，我们在我们的学校，其实我们用可以祷告，用我们的奉献来支持他们。感谢主，我们教会的宣教士 Pastor Mark 跟 Glory 在墨西哥为神做了美好的事。刘哲如牧师，他怎么能够忍受跟 Jenny 分开这么久？我记得在前几个礼拜，我看到他的 Facebook 上面写了一句话，他说：“好想回家了。”去了台湾2年多以后，他现在想回家。但是他说，每一次当他走进去看到那群台湾的孩子的时候，他说：“家就在这里。”
所以弟兄姐妹，做一个 mission，it's not easy。有的人被呼召做宣教士，但弟兄姐妹，我们可以用祷告，我们可以用奉献来支持他们。因为如果我们一天1块钱，把这个1块钱省下来，然后用1分钟的时间来祷告，用1分钟的时间为一个宣教士祷告，上帝就可以做奇妙的事情。阿门。所以宣教，大家一起来，好吗？阿门。我还没有听到宣教，可以一起来吗？阿门。哈利路亚！因为这是上帝的心意。或许神没有要你出去，但是弟兄姐妹，我相信神要让我们每个人都参与在其中。感谢主，我们的教会，感谢主，我们这个礼拜堂有4个不同的主义在这里聚会，阿门。所以弟兄姐妹，感谢主。特别最近我看到我们那个 River Church， 自从搬到我们教会进来以后呢，他们的教会成长非常的快。弟兄姐妹，他们每个礼拜都在加一次，哇，我看着都很兴奋。我也说神啊，把他们恩膏也transform过来给我们，阿门。因为我们祝福了他们，他们也要祝福我们，哈利路亚，阿门。弟兄姐妹，我要奉主的名宣告，黑在这里要被兴起来，阿门。为 Pastor Rockets 祷告，为 Pastor Carol 祷告，为 Hispanic 的教会祷告。我们教会有4个不同的主义在这个地方，弟兄姐妹，愿神的名被高举起来，让他的教会成为 House for all nations， 阿门。所以弟兄姐妹，不但如此，求主帮助我们。你说不上，我们中国人，我们自己华人，我们都传不完的。弟兄姐妹，没有错，不要忘记了，神爱，神爱。所以换句话说，不单是只有我们，阿们。所以叫一切信他的不至灭亡，怎么样？反得永生。因为神不愿意怎么样？神说，其实不是单言，乃是宽容你们。神不愿意一人沉沦，乃愿意怎么样？人人都悔改得救。所以弟兄姐妹，求主帮助我们，感谢主。胡姐，他们下礼拜要出发了，阿们。已经有2个上路了啊，厉害的就电控，阿们。最后的师傅要出了，弟兄姐妹，我们可以看到，胡姐虽然身体不好，最近我们常常在聚会的时候，祷告会小组的时候，她常常觉得那个空气吸不进去，她就觉得弟兄姐妹，要特别到云南去，那个是一个高原的地方，弟兄姐妹，我们要奉耶稣的名祝福胡姐，阿们。我奉耶稣基督的名祝福你，神迹奇事必随着你。你要大胆放胆传讲神的话，你会中有益的，没有一句不会不说。神要借着你手触摸到许多人的需要。我奉主耶稣基督的名，让你出入都得平安，阿们。你的呼吸正常，你的饮食正常，你的起居正常。奉耶稣的名祝福胡姐，还有公的，还有这个千克，奉耶稣的名祝福他，阿们。New Life 是一个 mission 的教会，阿们。感谢主，弟兄姐妹，你说不是要去到那个地方，不要不危险。我告诉你 ，Christina 平平安安回来，哈利路亚，阿门。好像看起来更有精神，对，哈利路亚，阿门。所以弟兄姐妹 ，Let's become a mission church, missional church， 阿门。我没有时间讲这个，弟兄姐妹，无论如何，总要救赎，阿门。New Life 不是一个 cruise， 不是一艘 cruise 坐游轮 ，New Life。是一个 life boat， 是一个救生艇，对不对？我们来教会不是要来这里做 cruise。哎呀，牧师啊，今天的冷气太冷了一点，上个礼拜太热了一点，这个礼拜的伙食少了一点，上个礼拜的伙食比较好一点。弟兄姐妹，你是去做 cruise 吗 ？Let me say it this way: New Life 是一个 life boat， amen， 是一艘救生船 ，amen。所有的即将要灭亡的，人生走不过去的，困难走不过去的，我们都要带他们到耶稣的面前来。阿们。因为所有一切的盼望都在耶稣的里面。弟兄姐妹，保罗说什么？我情愿尽我的力量，也将福音传给你们在后。保罗不是情不甘心不愿，他是怎么样？他情愿，心甘情愿的，而且尽力的去做，不是just做个样子。保罗是 do his very best。我的时间没有，但是我要跟各位看一个影片。这是我过去在台湾我成长背景里面纯福音教会，也就是赵永基牧师的教会的一位宣教士，到了台东，一个韩国人，怎么样把他的生命放在台东，就是为了爱他。好，我们一起来看这个影片。 대만 원주민이 가장 많이 거주하는 타이푼. 한국인이 한 사람도 없는 이곳에서 김경숙 선교사는 원주민을 사랑으로 섬기며 꿈과 희망을 전하고 있습니다. 이 지역 사회를 변화시키는 중추적인 역할을 하고 있습니다.
오늘도 아이를 몫이고 벌레가 들끓는 더럽고 비위생적인 환경에서 꿈도 희망도 없이 절망 속에 살아가고 있습니다. 김석 교사는 이러한 가정들을 신방하며 엄마와 같은 보살핌을 필요로 하는 아이들을 위해 무료 방과후 학교를 시작했습니다. 수업 종료 시간에 맞춰 아이들을 데리러 온 김석 교사. 아이들은 신이 나서 달려옵니다. 방과후 학교에서 아이들은 신나는 율동과 함께 찬송을 부르며 특별히 김석 교사는 1대1 학습을 진행하며 아이들의 교육에 열정을 가합니다. 대만의 미래이기 때문에 아이들의 변화된 삶의 모습이 알려지면서 수용 인원이 포화 상태에 이르렀고 또한 성도들의 폭발적인 부흥으로 세상적 건축으로서 지난 3년째 감사 예배를 드렸습니다. 20시간 동안의 카리토스 교회와 무료 아동 교육센터 그리고 대만 순복음 영산신학원 카리톤 분교로 사용되어 카리톤 전체를 변화시킬 것입니다. 지난 10년을 쉴 새 없이 달려온 김성 교사는 잠시 자신의 모습을 돌아봅니다. 저는 매일 한국으로 돌아가고 싶은 마음이 있지만 저는 이 아이들을 보낼 수 없을 것 같습니다. 김성 교사가 그토록 한국에 가고 싶었던 이유는 연로하신 어머니가 계시기 때문입니다. 독신의 몸으로 먼 이방의 땅에서 선교하는 막내딸 걱정에 눈물 마를 날 없었던 어머니. 그토록 그리워하던 딸의 얼굴을 보지 못한 채 딸을 만나기 5시간 전 하나님의 부르심을 받았습니다. 걱정하고 염려하던 막내딸 왔어요. 선교사 나가느라 자주 뵙지도 못하고 건강드리지도 못하고 너무 미안해요. 마지막 가실 때 모습도 뵙지 못하고 천국에서 평소 어머니가 좋아하시던 찬송을 부르며 김성 교사는 어머니를 그려봅니다. 이렇게 사랑하는 어머니를 가슴에 묻은 김성 교사는 다시 선교지로 돌아왔습니다. 자신을 엄마라고 부르는 타이통의 어린 어머니를 포기할 수 없기 때문입니다. 아이들은 나의 어느덧 나의 희망이 되었고 나의 소망이 되었고 나의 꿈이 되었어요. 이 땅에 남아있는 이유는 저는 순복음 선교사입니다. 그리고 저 아이들을 위해서 저는 끝까지 책임을 지고 싶습니다. 자신의 삶을 뒤로하고 선교지에 생명을 묻겠다는 각오를 나선 선교의 길. 성도 여러분의 기도와 후원이기에 우리 순복음의 선교사는 땅끝까지 복음을 전파할 수 있습니다. 성도 여러분, 순복음의 선교사와 거룩한 선교의 발걸음을 함께하며 끊임없는 기도와 아낌없는 후원을 부탁드립니다. 성도 여러분, 감사합니다.这个影片的时候，昨天晚上我跟师母出去，我们开车，我会跟师母说不要忘了，我们也是宣教士，从台湾被神差到美国接力救。我觉得我心里面现在最放不下的，也是我的父母。我在美国24年，我最想要的就是留在他们的身边，而且常常很多时候是做不到。弟兄姐妹，神把你带来这里，不单只是享受美国的生活，神要你在这里听见福音，叫你把福音传给家人。阿妹，传给你的邻舍。所以各位，这是我的老师 James Andrew from Florida Tampa， 在台湾总共住了57年。我出生的那一年，也是他到台湾的那一年。他7月。我真的没有想到，他7月抵达台湾，我7月出生在台湾。我的生命是因为他而改变，所以后来我把我的英文名字取名叫 Andrew。他年纪已经很大，他今年年初的时候生了一场重病在台湾。我今年7月的时候，我回到台湾，我一定要看他。其实我这几年回去我都看他，他坐在轮椅上，他跟他的师母。安师母把他们一生的时间都放在台湾。他告诉我说 ：“Andrew， 他说孩子，
我不会再回到美国，这里就是我的家，我会站在这里。他的2个儿子也都娶了台湾的媳妇，他们的家就是台湾。他只问了我一句话，他说：“孩子，你什么时候回来？”我就跪下来，我说 ：“Pastor, pray for me。”他说：“如果你不能回来，记得在美国还不义的债，因为我们美国人也很需要听见福音。”阿门。我7月看到他的时候，他坐在轮椅，他说：“Andrew， 年底你回来的时候，我相信我已经可以站起来继续讲道。”所以请各位继续为他祷告。Jim Andrews 在台湾57年的时间。所以弟兄姐妹，若是有人把福音传给我们，我们即使白白得来，我们也应当白白舍去。阿门。Amen. Hallelujah. This is a mission. Our life， 我们的生命就是一个 mission. Hallelujah. Amen. And one day the mission will complete. Hallelujah. 所以求主帮助我们。人子来是为了寻找拯救世上的 seek and save. That's a mission of Jesus. 所以我们要趁着白日多做主的工作，因为黑夜来到，没有人可以再做。不要忘，我们是世上的光。Amen. 有一首歌作文结束，我也要为前面的这几位受洗。有一首歌是放在我心里面很久，我们一起站起来，我们一起来用这首诗歌来回应把你的许。所以弟兄姐妹，从今天开始到11月22号，我们会开始来收一个信心的认卷。我要鼓励你，未来的几个礼拜，你向神祷告，神把什么样的感动放在你的里面，让我们一起来完成神给我们的托付。因为好，我们一起来看这首诗歌。那之后，我们要为这4位新的弟兄姐妹，我们要为他们来受洗。Amen。诗歌好了。写这首歌的人是在台湾的夜市卖奖券，坐在轮椅上。但是当他信了，他的生命改变。他本来是要跳楼自杀、没有盼望的人，但是他写下了这一首非常感动人的诗歌。我们一起来。一种爱像热夏中有着你，春夏都市都不及。有一种声音催促我要勇敢前行，生命才牵引到我的心，迈开步伐向路上，风霜雪雨一直要坚定，我要传扬这种意义，只要得胜，在神的我努力。一起来宣告，我带着使命向前走，要唤醒沉睡的中国。纵然流血的时候，我也永远不回头。我带着理想向前走，宣讲的中国，将福音传遍世界每个角落。受恩典，让我们愿意防备的支持，主帮助我们勇敢的往前，无论我们遇到的挑战是什么，主谢谢你。深夜路上的风霜雪雨，直到坚定，我要传扬主的名。弟兄姐妹，让我们对主说：是的，主啊，我要传扬你的名，直到地极。哈利路亚！我带着使命向前走，要看看沉睡的中国。纵然流血的时候，我也永远不回头。
使用我们的教会，永远没有停下来，继续完成主福音的大使命。主啊，你让我们同心合一，做成你的工作。主啊，若是我们当中，主啊，有一些是你拣选要差派的，主愿你成全。主让我们同心合一，兴旺主的工作。哈利路亚。就在都市途径，有一个声音催促我要勇敢前行，神灵在牵引导我的心，迈开步伐，向耶路撒冷，风霜雪雨，一直了解你，我要传扬出你名，是要得胜在神的国度里。是的，主让我们带着使命，让我们带着意向，继续的往前。人追的中国，纵然流血的时候，我也永远不回头。我带着理想向前走，坚强的中国，将福音传遍世界每个角落。哈利路亚。帮助我们。流血的时候，我也永远不回头。我世界将福音传遍世界每个角落。主，我们感谢你，求你祝福每一个神的儿女，高举耶稣基督的福音，主将这福音传到世界的每个角落，奉耶稣的名。